好，现在要来拆这个先传怠速马达的插头。这里有3个圆洞，这里1个圆洞，所以就是这里，这个尖尖的插进去，然后把它撬高，有没有？撬高有没有？拆下来。刚刚这尖尖的就是要挖这个洞，用这个洞把它挖起来，那就塞进去而已，那就用这个洞给它挖出来。再来就是拔这个线，就是一边拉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卡榫，先刺进去，然后线后拉，这个也是一样，刺进去后拉，刺进去后拉，6个都是一样的动作，吃进去，出来了。好，拆解完成。好，这射线就是照这个顺序。认这个大的卡榫，然后这也是橘色，地线绿白跟这个地线绿白2个是同位点，这个是蓝色的，这个是粉红色的地线，这个是棕色的。他刚刚在挖就是挖这个洞，这个洞就是穿进去，跟它挖出来。没有，就是穿进去，然后跟它往上提，就挖出来了。OK， 那车上的也是这样反方向装回就可以了。谢谢。